大家好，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多肉啊姜苗的问题。那么我们首先说一下什么情况下这个多肉呢才是处于一个姜苗的情况。多肉姜苗呢，其实就是这个多肉啊，在这个光照、浇水、施肥等各种条件下呢，都是非常满足它的。但是呢，它就是不生长，而且呢，叶片呢也不够肥美，但是呢又不干瘪，又不发软，那就说明了这个多肉是姜苗了。那么多肉姜苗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又该如何处理才能让它能够尽快的恢复生长呢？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首先，第一个原因就是这个根系的问题。可能呢有的话有这个多肉啊，它一直不长这个新根，但是呢这个老根啊已经呢老化非常的严重，它很难吸收到非常多的这个水分和养分供给多肉生长，那么就会导致这个多肉啊它没有足够的营养生长，就会出现一个姜苗的情况。那么出现这种情况，就一定要及时的给它进行脱盆处理，先把它的一些老根弱根修剪掉，然后将这个多肉上盆之后呢，可以给它呀浇一次生根粉，这样呢可以促进它长出更多的新根，那么这个多肉呢就能够生长得更快。那么第二个原因呢，就有可能是盆土的问题。可能很多花友啊担心这个多肉积水烂根，又想要控水，所以呢就会用了大量的这个颗粒土来栽种。但是呢如果你纯粹用颗粒土的话，就会呢很难保水保肥，那么根系就吸收不到足够的水分和养分了。因为我们施肥呀、浇水的时候呢，这个水呀、就直接整个颗粒的间隙呢流出去了，那么根系吸收不了，就会导致了它这个出现姜苗的情况。所以呢我们大家在给这个多肉配土的时候呢，最好就是啊用这个泥炭土再加上颗粒土一起混合栽种，但是颗粒土的这个比重呢最好就是不要太多，可以呢放6份7份的颗粒土，3-4份的这个泥炭土都是可以的。这样处理之后呢，多肉就能够尽快的恢复生长，到时候啊很快的长出非常多的侧芽，然后呢长势非常的好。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